说话别听。你听见什么了？是不是听见刚刚这个雨刮片啊，在工作的时候有滋啦滋啦的异响？哎，遇到这种情况，千万别被忽悠了。如果你去修理厂，他会让你更换雨刮胶条、雨刮臂，甚至整个总成。今天我告诉你一招，不花1分钱就可以解决它。首先啊，我们需要把这个雨刮胶条呢给它取下来，方法也特别简单。来，你看这里有个小黑点，看见没？按住它往上，这样轻轻的一拔就可以取下来了。此时重点来了，咱们慢慢的把这个雨刮杆呢放到风挡玻璃上，然后检查一下雨刮杆。哎，你看它没有和风挡玻璃完美的结合，甚至啊还有点变形。你看这一侧啊明显贴合的没有问题，再看这一侧，哎就翘起来了，这就是导致雨刮片刮不干净玻璃有异响啊跳的原因。处理啊特别简单，我们拿一个螺丝子插进去，这样给它别一别就行。现在啊，这个雨刮片我也安装完了，雨刮臂呢也处理完了，我就上车看看这个雨刮片还响不响。哎，老铁们，如果待会儿不响的话，记得给我点小心心支持一下。我们现在试试它响不响啊？怎么样？是不是一下就不响了？关注我，每天学点切知识。